大林是一个很乡下的医院，我们现在都还常说是餐中大病院，它是在甘蔗园中的一个大医院。想到了我们的医院的原来呢，是一大片的甘蔗园，这将近20甲的甘蔗园啊，要真正的把这一片甘蔗园呢，手续等等通过啦，不是那么简单哦。虽然是乡下，它周围有很多的乡村、乡镇，都很需要医疗。在那个时代，这实在是医疗资源很缺乏，所以不得不在那里呢创造一个守护生命健康爱的医院，祝福呢大林今天的19年庆哈，路跑啊，或者义诊啊，分成了几条线呐、啊，那大家去做义诊呐、啊，都很快乐。这种的和和互协，利益众生，这他们作为周年庆哈，感觉都很有意义啦。镜头来到加拿大，来看到在游戏当中学习知识。本纳比市政府举办了儿童园游会的活动，当地的慈济志工受邀参加。